记得这整套流程都是要很温柔的，没有那种粗鲁的动作、哦、就想像是你自己如果被粗鲁的对待，是不是会不舒服？就是一样的感觉、哦、OK， 好，再来叠纸，哎哎哎哎，从这个地方，等一下看我，从这个地方，没有从那么上面，哦、好、哦，一样下去之后就打开来了，冷静的做、哦、不要冲动，上来，不要夹蛋，不要夹蛋。可是我手下去之后手，哎、欸，好，来，再看、好，我知道，下去之后这样这样，你冷静一点，好，这个地方我一直说不要夹蛋，只有这个腹股沟这个地而已，没有要碰到皮，哦，对。